今以特奏明许之，赐进士出身，特旨全序，为枢密院承旨。尊驾是头师常科沦落人，先生请就坐。先生请。你不是举子，是兵子。何以见得呀？足下的家人虎口上生着茧，一看就是常年习武之人。再看足下，坐于街边14之内，脸上却无丝毫悲切之情，反倒一副坐于中军帐内的从容气度。你再看店家小厨，怯然而不敢近前，只因身上杀伐气太重，血腥味道太浓了。便是不曾得掌荆节，应该也是一个厮杀多年的军中大将，对不对？老先生长科不遂，对军中之事倒是熟稔得很啊。屡试不第，20年前曾入藩帅幕府为记事。哦，那既为幕职，为何不求藩帅荐个出身？他做了残民之贼，南下去避祸，老夫不曾追去。不知是哪位藩帅？王府辉子。这位藩帅那可是能与当今天子临阵致师的猛将啊！那不也是个兵子出身的天子？兵子出身，也做不得天子吗？做到，太做到了。朱全忠是兵子，李天下是兵子，石敬瑭、刘知远、郭威不皆是兵子吗？前朝的世宗皇帝不是兵子，可惜呀，天不假年，最后还是换了位兵子上场。老夫活了偌大的年纪，这天底之下最不缺的便是丘八天子。既如此，老丈为何又进京来赴长科呀？老夫长科出仕，求的是一州一县，临民而治，无意做天子私人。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率土之滨莫非王臣。老先生既求长科出仕，管阁也好，州县也罢，都是当今天子之臣，又有何意？我问你，冯令公又是谁家之臣？天下板荡，大道风起，兵强马壮者为天子，圣道不存，奉一人者为鹰犬耳，当效冯令公。奉天下梨树而臣之。我说的不对吗？你随我来。臣等恭迎陛下。学期，臣在。本岁长科，礼部贡士未取中者，即往岁长科15士以上未取中者，系列其名再造一册，皆赐今岁长科进士出身。陛下，无故事，无先例。今日之事，即是后世之先例。朕是个不通文墨、不懂物事的天子，故而要为天下开了这个先例。陛下，长科取士，应由礼部册明入奏，天下谓之正途。今陛下降降恩，宜分其途，正其名，于是
天下已固。长科取士，谓之正奏明；今日之事，谓之特奏明。长科举子司马普，凡40年不得一中，今以特奏明许之，赐进士出身，特指全序，为枢密院承旨。臣奉诏。先生有人天下之心，朕亦有人天下之志。朕虽是丘八天子，却不是张彦泽、黄甫辉。臣司马普奉诏谢恩。陛下如天之幸啊！宋军身陷巴蜀，元气有伤，不能取巴蜀之资财、人丁、田亩，亦不能常伐蜀之粮秣，给养军士。纵使祸乱有平，大军回师，灭国之赏足以使那府库为之一空啊！加上还要捐免赋税，以抚蜀人，此一进一出，臣断10年之内，宋人再难举大军南下。陛下安矣，社稷安矣，大唐安矣。陛下如天之幸。宋天子会这般想吗？陛下可检供以示之。检供是。入夏以来，江南7州21个县遭受了水灾，要救济灾民，还要捐免粮赋。今岁之贡事，不及往年之半数。宋皇如天之德，想必不会介意的。这是行险。行险？那陛下不如以此不明之力试试。朕闻得江南水患，有多少州县遭灾？启奏陛下，共计7个州，28个县遭灾。有多少人罹难？没于水淹者计23521人，毁坏房舍8900余间，淤没田亩近10000顷。今岁的日子不好过呀。是。今年那20万两匹银券，朕不要了。徐亲，你将那些财帛都拉回去，与你家主上说。天下纷乱了近100年，家家户户日子都不好过。他既是江南地主，自当爱抚黎庶。该眷免的钱粮当眷免，该赈济的州县当赈济。朕不拖他的后腿。只有穷家小户的日子过好了，朝廷和官府的日子才能跟着好过。陛下如天之人。谈不上，都是自乱世活过来的，彼此体谅罢了。朕是个丘八出身的天子，从来不打诳语，而君臣也大可不必揣测试探。不明之礼，是朕许给你家主上的恩典，既是恩典，朕不许你辞，你便不能辞。听明白了吗？臣明白。而君臣好生去做，只要江南州县国泰民安。李氏
便是僭越尊号，与朕并驾齐驱，朕也未必做到。可若是误了灾情，使得江南民生涂炭，朕平却这日子不过了，也是要吊民伐罪的。听懂了吗？怒。天子大气魄，这是将南唐一国视为囊中之物了。这是敲打，更是警示，是告诉南唐君臣，不要以为宋军在蜀中泥足深陷，无力南征。赵官家是天下的官家，而这天下不只有中原吴越，也有他南唐李家在内。朱清想多了，如今的大宋天子也好，汴京的赵官家也罢，和当年少年义气、纵横汴梁的赵大郎，应当还是同一人吧？请大王明示。孤认识的那个赵大郎，不会绕着弯子说话，亦不会拿着言语故弄玄虚。他是如何说的，便是如何想的，也会如何去做。国中一遭水患，亦有庶民流离失所，赈济也好，捐免也罢，这难道不是应该做的事吗？若是不做，或做得不好，百姓活不下去了，那便是天子不问，朝廷不问，难道国中不要其反吗？知州也好，县令也罢，若做事治下子民积馁涂炭而不顾，难道不应拿来问罪吗？如此浅显明白的道理，放在国中政事上，朱清都明明白白的，怎么如今从天子口中说出来，朱清反倒是不明白了呢？朱清啊，须记着，这天下既有百姓，赵、钱、李、刘，不过其中4姓而已。朕想了许久，今岁的钱粮还是不能尽数捐免。那陛下何意啊？如今宋廷亡我之心不死，天下如此，还远未到严甲休兵之时。长江纵为天堑，却没有一支强兵往来巡守，也保不得一世平安啊！陛下之忧，诚为可虑。只是今岁要练水军，水军，北人善马，南人善舟，陆地争衡，我国中军马恐难与北方锐士相抗。只有水军，才能使长江变为天堑；只有水军，才能保得大唐一世平安。陛下，水军之意呢，诚为国之良谋，但是赈济灾患、休养民力，却是当下之急务。陛下不妨明岁。朕意已决，至水军都指挥使，司于洪州，以鄱阳湖为水寨，修造战船，征募水兵，赐军号，曰龙翔，以朱令筠为都指挥使，以李元清为副都指挥使，以王辉为兵马都虞候，以孙震为兵马都监，换甲执兵，以拒宋国。陛下，这是何意？宋主咄咄逼人，怨不得陛下杯弓蛇影，吓着了。我问的是，水军的事，与我何干？水军不同于陆师，只要有粮，竖起一面道旗，
3、5万个兵仓促间可得，可水军不行，没有堪用的战船，就没有什么水军呐。能用作龙骨的木料，应该便需要2至3年的时间。打造成战船，水兵操练的明白，便是粗粗算去，也需要5、6年的光景。5、6年，为何要这么久？这已经是快的了。王浚伐吴，自太史8年在益州造船，直至太康元年正月才得以出兵，里外里花了8年的光景。中原没有战船，吴越有。吴越的战船要想运抵江陵，需自海口溯长江，一路逆流而上。南唐的君臣岂能坐视？向吴越买船，急切间的权宜之计罢了。陛下异想天开，相公们为何也这般糊涂？大唐与吴越乃是100年世仇，不要说他钱家有没有多余的战船，便是有，又如何肯卖与咱们？今时不同往日，宋国势大，威盖天下，惶恐的不止陛下和朝廷。唇亡齿寒的道理，前王应该懂得的。所以，陛下以我这个老匹夫为水军副帅，是想让我向那位小九郎去买船啊？当年和议，是你与当今前王一力促成，也算是有些香火情。由你去说，比旁人妥当些。向吴越买船之意，不妥。阿兄，朝廷开口，九郎未必会驳朕的面子。关键不在这儿，朕没钱。赵相公不是说3丝金穗还有100万银绢的盈余吗？那是朕在江陵用来造船的，不是用来买船的。泽平，朕在。金乡水患，金穗没了收成的灾民有多少？3州12县约7000丁，23000口。这100万银绢的盈余，朕宁可花在这些灾民身上。陛下的意思是以工代赈？仲勋，臣在。朕给你23000公里，3年光景能造出300艘战船吗？臣尽忠竭力，必不负官家所托。阿兄，要5、6年呐！天下乱了多少年？100年纷乱，五朝轮替，兵火连结，死于盗走者何止1000万，也就是5、6年的光景而已，朕等得起。大唐永兴军制置使外臣李元清参见大王。使君来此，是为了国家，还是为了生意？为国家，亦为生意。大王不能卖。吴越祖训，谨守臣道，善事中原大国。而今赵官家有南征之意，而国中却卖战船于南唐，有悖臣道，有违大事。若遍经天子，问罪于大王，大王当何以自处？阿俊也说说。回禀父王，两国相争100年，仇仇如渊，波涛之上，战船是输赢，是胜负，更是国运，岂有将国运拱手让人之理？阿平怎么看？
回禀父王，儿臣不知。你自然不知，如此大事，亦不用你知。随便说说即可。敢问那位使君出了什么样的价钱？大郎兄，在百人之走葛，银券1000两匹；在百人之蒙冲战兆，银券15000两匹。至于可在300人以上的斗剑，银券10万两匹。敢问相公，国中新造战船未与列装者，得有几何？自去年正月至今，新造斗卷8艘，其中战兆60有7，其余飞索走葛，计略不详，200-300艘总是有的。大伯父，那是为国中水军所造，用来替换老旧战船的。世子说的是。父王，儿臣不知那些替换下来的老旧战船，依例如何处置？你说该如何处置？大郎兄的意思是，将那些替换下来的旧船折价卖与南唐。儿臣认为，可以不折价。难道旧船也按新船的价格卖？谁说那些是旧船了？刷些漆上去，颜色弄得鲜亮一些，连同南唐水军的旗号金鼓一并与它配齐。一艘花团锦簇的蒙冲战兆，让他拿3万两匹银券来换；另一艘崭新的飞梭走葛，值上个3000两匹，也不为过。至于巨舟斗剑，更是有价无市，天底下没处买去。30万两银券的价格，是断不容他商量的。父王，我儿会当家。动了？没动。动了。哎，父王，母妃。来，准备的如何了？父王，真的让儿臣去与他谈。阿平，你父王是个坏人，年轻的时候啊坑过人一刀，如今又叫你去坑人一刀更狠的。知道该如何与他谈吗？难不成真的打算去谈？儿臣在殿上都是混说的，当不得真。军国大事，确实不当如此儿戏。该你了。价钱便按照你说的定吧。不过，姑不要银券，让李家拿粮食来换。诺。吴越鼠辈欺人太甚！陛下，臣有一计，可两全其美，更可使吴越前世自食其果。说来，前9要粮，是因为此番不独我大唐深受水患之苦，吴越国中亦受其灾，受灾州县人口怕是备于我朝，故此不要金帛，而要粮食，实在是国内缺粮，饿殍遍野，这才借我朝买船之机大行勒索，为的是解自家之危。既如此，陛下可将计就计，先将粮食与他，催其交割战船。7个州，20几个县，10几万的灾民等着赈济，府库中的存粮都拿来换了战船，朝廷难道要看着灾民活生生的饿死吗？陛下可敕令与吴越原边州县打开关卡，
放灾民南下就是。陛下不可。陛下，民乃国之本啊！辽遣都主地就在太湖西侧，可以就近设一处关卡。对，入甲的轻装可以先发去挖湖，以工代赈。两万进行给用的地方，仅此一处明日，也就干让这唐灾民不下万数。大王，先生免礼。都准备妥当了？苏州、湖州、衢州，共计16处关卡，沿途设了238处战棚，抽调了8000镇兵和2800名胥吏，由中书及州县112名各级官吏统领提调。自浙西营田司调拨了15万斛粮米，每处战棚都设有10余处粥灶，并备有衣饰和各色药材。多糜费些粮米，亦不打紧。务求有序啊！相府也发下了札子，将这桩差事纳入精粹考绩，各官所辖若能不死一人，即为上重。上。大王，朝廷故事，凡所考绩上者，力不受人，圣终已是极美。我知道。若能不死一人，相府录考绩为上。后缺者就地补官，时任者则进品至一级。可咱们缺人口啊，沈兄。臣明白。说起来，算是一军13州86县，可论及丁口数，却连中原的3、5个大郡都不足。想明白了吗？父王这笔生意，不只要南唐的粮。你记住了，民为国之根本。